这是我见过的最勇敢的羚羊妈妈。为了救回自己的幼崽，她全然不顾个人安危，对猎狗发起了一轮又一轮的冲锋。饥肠辘辘的猎狗大概是饿疯了，可口的羊肉让它欲罢不能，锋利的羊角都对到了自己的脸上，它却满不在乎。刚跑出去2步就立马折返，生怕有人会抢了他的猎物一般。一旁的油猪被猎狗的举动惊得说不出话，自己长这么大还是头次见到这么不要命的二哥。猎狗一口咬住小羚羊，打算撒丫子开溜。周围吃瓜的群众实在太多，弄不好会招来自己的死对头狮子和花豹。猎狗并不想将事情闹大，他只想尽快离开这里，找个僻静的角落美美的吃上一顿。想到这里，猎狗不由得加快了脚步。就在这时，母羚羊突然从身后再次发动攻击。尽管小羚羊看上去已经没有了气息，但是母羚羊依旧没有放弃，还在为挽救自己的孩子做最后的努力。让我们为这位伟大的母亲点赞。